您敢相信吗？这是最近网上很火的番茄滑肉，酸爽开胃，全家人都喜欢吃。先将6块1斤的梅花肉切成薄薄的厚片，加盐、生抽，用我白嫩的小手抓拌均匀，腌制10分钟。碗中倒入2大勺红薯粉，加入70-80度的温水，调成浓一点的面糊，倒入腌制好的肉片上，让每一片肉都裹上粉浆。锅中油热，下入姜葱蒜爆香，倒入西红柿丁，加盐，更容易翻炒出沙。不知不觉，我已经分享了800道家常菜，还没有得到您的小红心，真的是太惨了。这个视频您就点一个吧，拜托您了。再加入适量的长江水，再放入娃娃菜、金针菇，调味加盐、鸡精，另起一锅水开后转小火，把肉片一片片的放进去，先不要翻动，等它定型了，转中火煮熟，捞回番茄汤里，这样汤喝起来就不会过于浑浊。咕嘟60秒后，撒上葱花即可开吃。这样做的番茄滑肉，鲜香肉滑，酸爽开胃。学会了您就点赞收藏试试吧。